兄弟们啊，岳阳即将迎来大降温了。今天算是最后一天，温度还算高一点的，但是已经狂风起来了。今天来到了黄盖湖啊，那边是大湖面，这边呢有一个小湖岔。为什么会在这种天气还出门呢？因为这里的经济啊实在是很诱人了啊。虽然河边啊稀稀拉拉没有几个钓友，但是我决定还是要冒险挑战一下啊。这个天气其实是有机会的啊，因为都说降温的前一天会有狂口出现。好，我们抓紧时间下去找钓位去。其实这边呢我不算很熟悉啊，但是至少啊在这一块呢稀稀拉拉看到了3位钓友。我觉得钓友集中地方呢还是相对会更稳妥一点啊，我们就找这样的一个老钓位吧。啊，这是用石头搭过去的，这个地方其实是钓得越远越好啊，但是风浪太大，我们还是用短竿7米就够了，在这里搭个钓台啊，往前面钓啊，抓紧时间。其实这个河岔呀，这个风没有小很多，甚至比那边风还要更大，但是为什么选这里啊？因为这个水深是够的啊。这个大湖可能很多地方都只1米深不到，但是这个地方啊有3米多深了。这温度低啊，我们觉得深水还是相对来说更稳定一点啊。锅子呢也不需要打重了，怕走水，来个2块吧。啊，这个位置再来1块。OK， 来抓紧开饵了啊，饵要开的给它新一点点。来，黑猫白猫的黑猫啊多一点点。香呢少来一点啊，好，再给它更新一点啊，配点这个南极磷虾膏。现在这个天气啊，马上降温了，这个鱼需要一点点能量啊。哎，新上加新，好，就这样子。快速搅匀吸水 ，OK。我试说怎么钓才搭出去啊？还没有旁边的远啊，旁边是9米的杆子，我7米2的杆子啊。今天还是用了一只农源超轻2代的7米2啊，主线0.8，子线是0.4。考虑到这个水深呐、风浪大，用了一只黄金眼的大漂啊，之前3克多了，直接拉走频率啊，走你！今天这个大风还是劝退了不少钓友啊，因为本身冬天的鱼口又轻，风浪一大的话根本没法看这种小口啊。希望这个地方啊能够出一点重口出来，眼睛得盯紧了。哎！来了，来了！这里有的是，哎呀，这旁边还有钓友已经放弃了啊！这个4位钓友，我第一个上鱼，哈哈，看到没有？这个鲫鱼还大啊！不咬则已啊，咬的就没有小的。来，果然这个冒险是值得的啊！查网都没来得及治啊！不相信我能送鱼是吧？你看，哇，这个前菜都有，哦吼，远看不大，近看好大嘞！看这个鱼，哦，我还没用抄网，这，哇，这么宽啊！高手啊，那不是得运气好嘞！哎，哇，黄盖湖的大板鲫啊，早有耳闻，说很漂亮，果然名不虚传。第一条鱼就这么大，哈哈哈！我跟你讲，真的很兴奋，我都差点以为今天会打龟的，因为实在风浪大，而且钓友不多啊。但是真的有收获啊！哎呀！哎，来了！哎呀，这里口真的不多，但是给口都是正儿八经的，
正经鱼啊，这又是一个板板。哎，不是，嘿嘿，好吧。边鱼也不嫌弃，这里每一口都很珍贵。我跟你说了，你看这个背鳍就知道，这种是那种可以长得很大的边鱼啊。你看，我记得我钓的那个大边鱼，锅盖边就是这种鱼，背鳍上面有一个很长的背鳍。这个也暂时关起来吧，凑个数啊。因为确实不知道钓完这一竿，下一竿什么时候还能中鱼。3、4个小时过去了啊，一共就给了2口重量钓鱼，在这里钓鱼太艰难了啊。那边的钓友也是来了一波又一波，然后呢空了一波又一波，都收竿走了。刚刚跟村民交流了一下啊，这个地方呢其实是一个大斜坎，我以为这里已经够深了，3米多，其实前面还有4米多，往那边可能还有8米深。所以今天天气变天了，反而不是一个好消息，因为这个鱼可能待在那个深坑里面不上来了，反而是连续出太阳啊，有可能会出来晒太阳。这是第一个原因啊。第二个原因是因为这个地方啊还是有很多的网工电工来光顾的，所以导致这个鱼情啊就算是有鱼呢也比较谨慎了啊。我们现在感觉隐隐约约的有点太阳出来了啊，温度有点上升的趋势，我们再守一守啊，看能不能再赶一波晚窗口啊。如果赶不到的话那就没办法了，我觉得我已经尽力了。难怪我师傅上次在这里啊一天就给了1口钓了1条鱼。确实是很艰难。哎，来了，哇，切线了，这个不回头啊，不回头，应该是毛到一个什么鱼了，我大胆猜测毛了个桂鱼。哎呀，这里鱼太难钓了，给了2口，2条鱼。但是你不要小看我这2条鱼啊，这2条鱼今天在这里都是合惯啊。另外一个大伯那边钓了1条鲫鱼，那边还钓了一个小黄鬼鱼。哎呀，但是啊，越是这样的鱼情啊，越激发了我想再来一次的冲动啊。这个地方下次一定还再来啊，有挑战，我喜欢。这个鲫鱼呢是真的漂亮啊，这个什么叫什么团头方吧，这个鱼可以长成锅盖边的啊，这个就给它放了。这一条呢，那边那个大伯啊，亚军啊，那是亚军，我是冠军，给他凑成1锅吧啊。他说那个1条鱼就凑不了1锅汤啊，我给他送过去。钓了2条啊！你这个给我，这给你凑成一餐鱼啊！我是冠军啊，您是亚军，来，正好可以凑一餐呢。好，好，你看，好。